今天的最后一场社群鬼 talk， 请 Saris 来帮我们介绍那个 Modern 的介绍系统。好，那我现在请大家鼓掌欢迎他一下。喂，大家好，好，谢谢大家留下来听。那就是其实今天要介绍的推荐系统呢，大家可以看到有两个蓝色的关键词，一个是 Modern 嘛，啊，一个是。因为推荐这个系统，就是大家已经想没什么东西好讲。那这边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我们讲的东西是一个比较现代化一点点，然后比较在大规模的时候的一种做法。那其实 modern 跟 large content 这两个字其实是有点关联的。为什么叫 modern 呢？因为 modern 之所以它是比较现代化的做法，就是因为现代遇到一些体量比较大的问题，所以当一些体量比较大的时候，在传统的方式没有办法去解决的时候，这时候就要需要一些比较新的做法。OK， 那在开始之前，其实我想先大家看一下这个画面，大家应该都蛮熟悉的嘛。它是YouTube 的一个首页。那其实今天演讲的目标，因为时间也不太够，所以希望大家在听完之后可以知道说，哎 ，YouTube 它这样子的一个推荐的逻辑到底是怎么样去实现的。那一些技术啊，一些 machine learning 的部分，可能就没有办法讲得太多太细，不过还是有做一些摘要让大家参考。那在这一个画面上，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我自己的一个。那个 YouTube 秀出来的一个推荐画面，所以其实看这个东西呢，大家可能就知道我的兴趣是什么，就是这边看到的可能车子啊，啊可能猫啊，可能食物啊，可能喝的啊之类的。那以这些东西来讲，其实他做的方式基本上就是用你的阅览的行为去推断你的兴趣，那反之亦然，用你的兴趣，你的兴趣会反映在你的点击行为上面。好，那大家好，我是 Cyrus， 然后我的兴趣就是刚刚大家看到的那些。那我现在目前在金融业服务。那接下来要分享的东西其实是一个之前做的东西。那我之前是在媒体产业，所以说，大家看这个图应该知道是哪一间啦。就是我们这边有些数字可能就不直接说，不过在这个公司里面，其实它有蛮多的推荐版位可以去实现，而且它每天的资料量也足够大。那以当时官方的数据来讲的话，大概是有8亿篇的文章，然后大概是每天有700万个不同的用户。所以以这700万个不同的用户造访每一天的比克邦的时候，他可能每一天会带来2000万个 page view， 所以一天的资料可能就是2000万个 page view， 至少就有2000万笔 log， 然后呢还有8亿篇文章要去处理。那接下来我们可能谈一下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不过在这边我们先定义一些名词，就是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各个不同的推荐版位，像是在大家的左手边这一块，其实它是个人化的推荐版位。那在中间呢，其实它是文章拉到最底下的一个推荐版位。那在右边这边呢，其实是在一个搜寻结果页的一个推荐版位。那在这些推荐版位中间，其实又有各个不同的 item 可以去做推荐。比方说，文章可能是一种 item， 然后tag 就是标签、关键字，它也是一种 item。那如果你是 YouTube 的话，你的作者可能也是 item， 你的影片也是 item。 如果你是 Spotify， 那你的歌手、你的专辑、你的歌曲，这些我们都把它叫做 item。 那另外一个比较单纯， user 就是用户，这个比较简单一点点。所以在这边我们可能可以看到，就是有文章推文章的，有从人去推文章的，有从文章去推 tag 的，啊，也有从 tag 去推 tag 的。所以要怎么样去做出这一些各个不一样的推荐版位，接下来大家会稍微来谈一下这样子的东西。好，那我们先来看看以往的做法是怎么样。其实在以往的做法，可能像是大家可能都听过协同过滤嘛，就是一种用类似像矩阵的方式来做的一个推荐。那以我刚刚讲的例子好了，8亿篇文章，700万个用户，那不要700万，这只是一天的资料。那如果说你今天你要 training， 你要滚3个月的资料，哇，那这个矩阵基本上应该没有什么机器的 memory 可以塞得下，所以这个方法基本上是不可行的。不过传统的做法的确就是，大家可以从这个地方开始看起，就是你到了一个 landing page 之后呢，你有一些点击行为，那反映出你的兴趣，这些兴趣呢就进到我所谓的 data warehouse 里面。那在这个时候呢，其实大家的资料都已经收在了一个资料仓储里面了。这时候我们只要在外面再加上一些弱，比方说segment， 这东西有点像说，哎，曾经到访过某一个网页的 ID， 那我们就把这些 ID 抓出来，然后根据人为的判断呢，我们就知道这些人他都是喜欢汽车的，
所以我们就推汽车的东西给它，这是一种基于 rule base 的方式。那可能在量体比较小的时候，也有一些可以用一些比较简单的 model，我们可以直接在中间大家看到 recommender 那个地方就直接把它做掉。那做掉之后呢，最后在右上角这个地方，可能可以加一些 business strategy，就是广告啦。大家都知道 business 什么不多嘛，就是广告最多。然后最后这个东西就上到这个版位上，所以基本上你需要有一个 data infrastructure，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架构。然后呢，你需要有办法去收集不一样的资料，比方说有些第三方资料啊，譬如说像刚刚讲 segment 啊，或是一些你们公司自己的，譬如说那叫什么经营单位，他们自己会去定义出来的一些规则啊。再来，你可能要有 user 的 tracking system，比方说你自己家写的 tracking code，或者是你用 GA，GA 也要买到360才有。那或者是呢，你需要有一些逻辑。如果说这些推荐逻辑不够，你们要用 model 当然也 OK。不过在这个阶段，其实你只要套一个逻辑下去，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推荐系统了。因为资料进来嘛，然后你用一个规则去推给特定的观众，所以基本上这我们都可以说，它是一个推荐系统。再来，最后你当然还需要一个前端网页的版位去把这些东西做一些呈现。再来，另一种方式跟刚刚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多了一个一样 recommender 的地方，多了一个 retrieving layer 跟一个 ranking layer。这个 retrieving layer 它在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先去找候选人，就是简而言之呢，我们刚刚不是有扒一篇文章吗？但是呢，不可能每个人都对这扒一篇文章有兴趣嘛，所以我对每人去把他们各自的候选人找出来之后，我就可以缩小我计算的量，那在实务上会比较有帮助一点。所以第一阶段我们先找候选人，第二阶段呢，我们再去对他做一些排序，排序之后我们就知道这个人他可能会喜欢什么，他可能不喜欢什么。所以要做到这样子，其实你除了需要有刚刚的架构之外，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 data life cycle，就是你的资料一定要是不断的在循环。那只有这样子，你才可以确保你每一次 train 出来的 model 跟你每一次预测的结果呢都是正确，都是贴近使用者现在的喜好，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大家的行为常常在变嘛。我最近看车，然后接下来看相机，又回去看车，又看相机，那这东西就变得很快。但如果说是一些可能，譬如说OCR 的 model，那这东西可能就不太需要重建，因为它的变化其实比较慢。接下来你要考虑到 scalability 的问题，就是在做这么大量资料的 ETL 的时候，一开始处理的程式基本上你就要有 scalability 的逻辑加在里面。接下来呢，其实有一些 user profiling 跟 item profiling，就是我上面画的那个 user item information 那个部分，其实，这个推荐系统它其实吃了很多不同的 model 的结果进来。所以，比方说你做了一个 tagging system 去把你自己的用户加上一些 tag，那这个东西可能会我们推荐系统拿来用，或者你去对你家的文章、你对你家的影片做了一些内容的分析，这样子的结果呢也会被这个东西拿来用。所以，如果要做得比较完善，你就必须要有比较基础的 user profiling 跟 item profiling 状况。那后面呢，才是我下面提到的有一个 retrieving 跟 ranking 这两个阶段。好，所以我们把这个东西叫做一个两阶段式的一个推荐系统。那它有什么好处呢？它到底在做什么东西呢？其实一开始就是 data warehouse 的部分，我想这没有问题，就是资料库。那这个资料库其实它的量是很大的，有百万、千万甚至上亿的资料量。在当 scaling 到这个第二个 layer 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要注意的东西就是，它要能够做 large scale 的东西，然后呢，功能越简单越好，然后呢，模型越简单越好，速度越快越好，很快的把这一些八亿篇的文章筛掉很多不要的垃圾的，因为其实很多都是广告内容嘛，然后筛掉很多垃圾之后，剩下一些可能上百上千诸如此类这样子的一些候选人，在这样子的候选人阶段之后，我们再用一个比较精准的 model 去对每一个用户做一个排序，排序完之后，我们就会知道说，这一个用户接下来会喜欢什么东西。所以举一个例子来讲，第一个阶段呢，其实我是一个用户，然后我自己被贴上了汽车、食物跟宠物这样子的标签，所以呢，我的 scale 已经从本来的百万已经降下来了，所以现在我可能自己剩下一个破。那接下来呢，在这每一个破里面，我再去找一些，快没电了。再去找一些那个独立的一些 item，比方说从汽车里面我可以找到这样子，这些 item 是我自己比较喜欢的，food 里面我也可以找到一些，然后 pet 也可以找到一些，
然后最后一层呢，我再去对这个东西做排序，然后可能再加上一个广告逻辑在里面，就是这个一个 sale 的东西。好，那刚刚是一个大概的介绍，所以这边其实可以先来谈一下这个东西在实际上可能是怎么接的。我们从左上角开始看起啊，就是一个用户，他一定会有他的历史行、他的浏览记录、他的浏览行为。所以，当他产生第一个浏览行为的时候，他可能是看到某一篇文章，然后在这篇文章我们可以找回一些候选人，譬如说他看了 A 这篇文章，我们就找出一二三这三篇；他看了 B 这篇文章，我们就找了四五六这三篇；他看了 C，我们就找七八九这三篇。所以我们这样子就从候选人就变得比较少了，从本来的可能很多很多，现在剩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这九篇。那除了从他的候选，从他的浏览行为去做一个 retrieving 之外呢，其实也可以透过他被我们贴上的标签去做一些 retrieving。比方说，他这个人被我们贴上了汽车这个标签，所以对于汽车这个标签，我们可能会有一个定义好的 candidate，所以这个 candidate 就会被加在这个人的身上。那可能在饮料这个部分呢，也加上了一个 candidate，所以这个人身上现在已经有五包 candidate，然后再加上下面那个星星，可能指的是热门或是最新等等这样子的东西，所以资料量已经从本来的百万千万已经降下来到成百成千这样子而已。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做比较简单的、比较简单的计算，就是说在这几百个候选人里面呢，针对这个人去挑出最适合他的内容。那刚刚可能有讲到一些就是关于怎么样去找相似东西的问题，就是在这个部分，比如说我说看了 A 这篇，我怎么知道要推他一二三？看了 B 这篇，我怎么知道要推他四五六？在这边我们会稍微谈一下，基本上你可以透过内容或者透过行为来去看，然后透过内容就很单纯，你可以透过标题，冲绳嘛，那讲冲绳亲子景点的，这一定就是跟他有关的东西，这个完全没有问题。那再来。可是除了冲绳亲子景点以外，冲绳水族馆、冲绳美食、冲绳住宿，会不会跟这篇文章也有关系呢？答案是会的。但是这个东西我们可以透过集结众人的力量，也就是说大家浏览行为，我们去找出一个共同点。比方说看过的中间冲绳这篇文章的人，他可能也会去看左边冲绳的亲子、右边冲绳的美食，或者是中间冲绳的餐厅这些文章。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样子不同的逻辑，把这些文章都关联起来。接下来我们很快来讨论一下有哪一些逻辑是常用的。当然有一个做搜寻引擎，比如说 Elasticsearch，把你们家所有的资料量通通倒到 Elasticsearch 里面，然后呢，你就可以用很简单的关键字，我要打冲绳，那 ES 就跳一个冲绳一堆文章出来给我。所以我现在只要有用户踩到了一篇冲绳的文章，那我就可以拉回一包跟冲绳有关的东西，非常简单。但缺点是你要自己架一个 Elasticsearch server。那中间可能还有一些，譬如说 word embedding、item embedding。这类的东西，这些东西比较像是把一个东西变成一个 vector。那第二个 word embedding 有点像是把一篇文章它的所有 content 通通都压缩在一个 n 维的向量里面，接下来就丢到向量空间去做计算。那 item embedding 其实也是类似 word embedding 的关系，它有点像是把词频的那种顺序方式，比方说我喜欢去冲绳，大家都可能会听过 word to get 这个东西，可能可以找到冲绳可能跟日本或者是相关的。那今天我们可以把大家的浏览行为做成这样子的 sequence。我看了 A，再看 B，再看 C，他看了 C，再看 B，再看 A，所以我会发现 A 跟 C 其实是雷同的，有点这种概念。再来呢，可能还有就是大家看了这篇文章的人还看了哪些，这也是其中一种推荐逻辑。我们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去检查，说看了 A 这篇文章是不是都会去看哪些，所以我们就针对这篇文章去产生一包候选人。那当然还有 Hart 这个东西，其实就是比较 generalized，就是不管看了什么东西，基本上就都推他 cut 的东西就对。那在实务上的经验，其实我们会比较推荐用看过这篇文章的人也看了什么这个东西来做推荐的一个逻辑，因为它其实很方便，缺点就是它需要有一段时间的累积之后，你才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情。但是我们觉得它的效果其实是最好的。那再来搜寻引擎跟 item embedding 其实都是蛮不错的做法，因为搜寻引擎它可解释性非常高，所以不会有人问你说为什么这个要推这个，没有为什么，其实就是冲绳，我打冲绳要跳这个给我，所以也搜寻引擎说的嘛，很好解释这样子。好，再来，其实我们简单看一下 ranking 的阶段，刚刚我们把候选人通通都找出来了，现在就是在我们左手边的这一包，一个人呢，我们有这样子一个 pool，每一个人都是有各自的这样子一个 pool，接下来呢，我们的 recommender 其实就是一个函数，它会吃 user feature、item feature 跟 context feature。
这三个东西其实分别是什么？User feature 指的就是这个人他自己的 profile。比方说呢，他是男生，他是18岁，他住在哪边，他被我们贴上过怎样的标签，他是怎样的族群，诸如此类。那 item 呢，基本上就是这篇文章的内容。文章可能有它的标题、它的 Search Console 的排名、它的内文、它的 tag，还有我们对这个文章做的一些内文 entity linking 之类的分析。那 context information 其实就是在讲浏览行为，他在看这篇文章的当下停留了多久，看了多少，然后在哪里看，时间什么时候这类的 context feature。所以这个其实是 inference 的阶段，就是在这个 function 呢输入了 user item context 之后，它要去 predict 说呢，我左边这个 candidate 这个 set 每一篇文章在这个 model 给出来分数是多少。所以今天我们就把这些 candidate 通通都喂到这个 model 里面去，然后这个 model 就会告诉我们这些 candidate 在这个人的推荐喜好大概是多少。那右边其实这个格子是渐层哦，就是想要分享一下，在实物上不会说我算出来排名一到十，我就一到十吐给你，它可能是13579给你，你刷新一下再24680给你，诸如此类的方式，它不会真的再去重新做一次推荐，反正它先算好，然后你刷一下就换一包给你，换一包给你。好，再来是。刚刚我们在谈的是 prediction model 嘛，那这边其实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就是它的一个演化的概念。就是最早以前我们用协同过滤来做，但是协同过滤它比较大的问题是它比较不 generalize，然后呢它也比较难去处理稀疏的问题。就是说，当你今天矩阵里面有很多零的时候，然后呢这个时候矩阵就会变得非常大，所以这个东西后来就慢慢被改进。那接下来我们用Logistic regression 来做，这东西就有点像是把它变成 CTR prediction 的方式来做。然后呢，它主要就是说可以把 user item context 这些 feature 都融合起来。但是后面的一些概念是，我们今天希望除了融合这些 feature 之后，还要去做一个特征组合。所以这个特征组合在这个地方是没办法做的。接下来可能有 FM，就是 Factorization Machine，以及 GBDT 加 LR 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就是比较新的东西，比方说像 GPT 加 LR，这个是 Facebook 提出来，在2014年嘛。那它主要是用 GPT 去做一个自动的特征组合，也是后来的趋势。那再用简单的 Logistic Regression 去做一个预测。所以在这个阶段，其实我们会说，特征工程其实已经开始比较偏模型化这样子，不会在自己手科去找一些复杂的特征。那最后当然就是走到 Deep Learning 的时代。Deep Learning 时代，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我上面有提到一些 model，譬如说 YMDeep 这边算蛮经典的。那以现在的趋势来讲，大家都在融合各个不一样的 model，就是想办法这个 model A 去找那个 model B，这想办法把这些东西接在一起，然后尽量让这个结果会变得比较完善一点。好，那再来简单谈一下架构。首先，其实这个东西不是说就是一定要这样做，但是分享一下我们大概的做法。首先，这个资料呢，它会透过 log 就是 fluently 到我们的 data warehouse 里面。那我们的 warehouse 其实有用 Google BigQuery，然后也有用 Elastic Search 这两个东西，一个分别是行为的，一个分别是内容的。ES 就是我刚刚提到一些内容的。然后呢，我们用 Spark 还有 TensorFlow 来做一些前处理。为什么要用 TensorFlow 做前处理？主要是因为有一些我刚刚提到的，有一些 information 是要用模型去预测的。比方说，我们会预测一篇文章的品质分数，然后这个品质分数呢，在后面推荐的阶段会是一个很重要的 feature。然后接下来这些东西变成了一些暂存之后，它可能就是我们称为 context information、item 还有 user 这些东西，再用 Spark 去做一些特征工程，然后最后呢，把一些计算好的结果，可能你是模型要训练的时候才要用到，我们就先放 GCS。你今天是一个 request 进来，你可能马上就要去拿的，那我们可能就放 Redis。好，那刚刚那边其实主要是在讲推荐系统架构的一个 part。那接下来我想讨论一下，就是我们在做的时候常常遇到一个问题。刚刚有看到说，冲绳这篇文章其实要怎么样去找它相似文章？那对我们来说，我们把它 embedding 在 vector space 里面，其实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它是一个矩阵，这每一个矩阵都是一个 n 维长度的矩阵。那你这边来讲，它是一个十，它就是在讲十篇文章。那十篇文章现在其中反就是荧光笔画的那一条，其实就是第一篇，就是我们左上角看到那篇。我们的问题是要怎么样在这十篇文章里面去计算跟第一篇最相似的文章？所以大家会知道，这就用譬如说 distance 的方式来做。那比方说，我们就去计算他们两之间的 cosine 距离、cosine distance、cosine similarity 之类的方式。所以我们可能可以用 scikit-learn 来做 similarity 的计算，就是像这样子一个一个去暴力把它算出来。第一笔跟第二笔、第三笔、第四笔直到第十笔算一个，然后第二笔再跟全部人算一个，第三笔再跟全部人算一个。这样子呢，我们就知道每一篇文章跟谁最像。可是当我们提交这个 job 的时候，会遇到什么问题呢？
就是等，我们就会一直在那边等，因为这个东西当你量大的时候会处理很久，但是等其实还不是最惨的，最惨的是等一等，他跟你说记忆体满了，然后程式就挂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会要用其他的 solution 来想办法做这件事情。那这边比较常遇到的就是资料会算不完啊，然后特征组合会组合不完这类的问题，所以我们这边举了一两个 Spark 的写法，就是大家可以参考。这个其实也不是有什么规定，但是第一种用 RDD 的方式，那用 RDD 的方式，它的概念大概就会像是刚刚一样，有一个矩阵，这个矩阵呢，我们把它 broadcast 到每一个 node 上面，然后在每个 node 上面，我们用 bash 的方式去对它做处理，所以它一次在计算的量呢，就是这一个零公里画起来的区段，然后一次跟就是我们下面 broadcast 出来的那个母体去做计算，然后用 bash 的方式去把它滚完。这样子的话，其实效果会比较快。然后 cosine similarity 在这边其实就不一定要用 sklearn 那套，你可能可以自己写，用 numpy 去 implement，或是甚至你直接用 python 去 implement 也可以。这样子可能还会比较快一点点。那第二种方式可能就是用 data frame 的方式。data frame 的方式的话，它比较暴力，就是一样，我们有一个 data frame 在这边，那我们可以看到有 id 跟 vector。接下来我们一样，我们复制一个跟它一样的东西。然后呢，开始暴力 cross join，两边的所有组合通都算出来，并且给它新增一个栏位叫做 cosine distance。所以它新的结果就是有一个有 i 有 j 跟有一个 cosine distance 这样子一个栏位。那这样子综合起来，它的结果长得像什么样子呢？它的结果就长得像，它的一个比较时间的比较，我大概列在这边哈。其实我用一台32核心，然后32 GB 的机器，然后在1K 的资料集，这个是一个1K 乘以32维的一个矩阵上面。然后在 scikit-learn 跑的时间是0.1秒，10K 跑1.5秒，很快，都比用平行化的东西还快。但是在100K 的时候就挂了。100K 这个量其实也不多，就10万笔而已，10万乘以32，这个矩阵大小大概是50G 左右，它就挂了。然后呢，Spark 的话，OK，时间都执行得完，时间也不会太长。那想跟大家提一下，就是有一个叫 Face 这个框架，是 Facebook Research 出的一个套件。那它主要是基于一些就是 approximate 的方法去算相似度，所以它不会真正去穷举每个东西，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效率其实很高很多。那我把这个 link 放在下面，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好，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这边大概谈一下我们就是对于一个 data project 的看法。所以其实很重要的东西就是可能你必须要设计好这个东西，因为它必须是可扩展的，所以要看的东西很多，因为你要想。好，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 DAG，我们也是用 Airflow 来做管理。那一个推荐的 job，它的 DAG 长像这样子，就是一个 job 进来，从左边开始，然后呢平行处理一堆事情，然后再收回来，再平行处理，再收回来。所以这个 job 完整跑完一天，其实会需要好几个小时。那这个东西的设计，你可能就要注意一下我这边上面有提到的一些内容。然后还有一个是在 GCP 做一个 A/B testing 的架构。那我不是要帮 GCP 工商啊，就是在这边呢。主要是想说，GCP 它有一个 App Engine，这个 App Engine 这个东西其实蛮方便，你把东西直接 deploy 上去之后呢，你连 load balancer 都不用做，它可以帮你处理好。然后上面这个图表其实就是我们把实际我们的产品上面做 A/B testing 之后，有一些数据的成长这样子的结果，很明显可以看到。好，那最后其实简单做一下总结，我不知道大家听完这个东西之后会不会觉得时间压缩得太短了？那希望大家在听完之后可以知道大概这个东西怎么做。那以我们刚刚讲的那些东西下来，我帮大家做一个总结，就是这个东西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推荐。那这些推荐呢，就是非 YouTube 基于我自己在 YouTube 的点击行为，譬如说我点过一篇汽车的，那他就找了很多汽车的影片出来。然后呢，我点过一篇猫的，他又找了很多猫的影片出来。然后呢，再去拿一个模型去把这些汽车跟猫的东西去排一排，排完出来有一个排序表之后。把一些东西放到这里来，然后呢，另外一个 use case 可能是大家在看里面的时候，影片页的时候，它右边有一个栏位，这个栏位呢，它右边的东西可能比较单纯一点点，但是它的做法可能就是，我刚刚讲的，看到汽车文章跟哪些有关，看到这篇汽车文章，我可以用刚刚提到的内容搜索啊，然后大家看了这篇文章，看了这篇影片，也看了哪些影片这类的关联，来把这些东西又抽出来。不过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Facebook 会在这中间去插一些个人的版位进来。比方说，有时候你在滑右边的时候，它不一定都是跟这个有关，它可能会中间插一两个，然后可能下面叫做推荐影片，这东西可能就是你自己的 ranking 的 pool 算出来的东西，然后它把它插在这个部分，然后大概是这样子，所以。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 get 到这样子。好，那今天的介绍就先到这边了。好，谢谢大家。那现场大家有没有问题想问？我想问一下，就是像一般的广告竞价系统，其实它都还会考虑，比如说它广告下了多少钱。那很好奇就是说，像你提到的推荐系统这边，它会不会在 ranking 还是什么地方，就是它会根据可能预期带来的广告收益再做一些惩罚性的部分？其实我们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没有考虑到它预期会带来多少广告收益，我们单纯就是站在服务使用者，让用户做起来方便，那这个人立场不代表公司立场。就是我们做的时候，其实是去预测它的阅读时间跟阅读完成度这两个东西综合起来的一个 feature。所以我们今天希望做的事情是 maximize 它阅读这个东西能够阅读完，或者是它这东西能够停留很久在这个页面上。我们是用这个东西去做的，对。所以没有广告的一些因素在里面。我想问一下，就是里面有提到，就是说，会计算说文章跟文章之间的 copy 它们的相似度的部分。那你们是怎样去计算说，是拿说这篇文章的特征，然后当做这篇文章的 copy 它的特征值吗？还是说你们是直接把整篇文章然后拿去做比对？其实这有很多方法。反正我们最后的目的呢，就是把一篇文章把它放到一个向量空间里面。所以其实你有很多手法去做这个。比方说，你用raw to vector 去把你的文章里面的每一个字转成 embedding，然后再去对这些 embedding 做一些 average pooling 之类的动作，把它变成一个短的向量，这样它可能可以代表你这篇文章的一个 vector。那你也可以用我刚刚说的 item embedding 的方式，直接把这个文章，但是我们这时候就不考虑内容，我们只考虑用户的行为，因为 item embedding 是基于 user behavior sequence 做出来的，所以它一样可以把这东西变成一个 embedding。所以接下来你要去计算就是这个 embedding 跟 embedding 之间的相似度。所以我们不会去，我们没有做过把这个篇文章的 A 特征抽出来放在这里，B 特征抽出来放这里，C 特征抽出来放这里，然后最后去比这个项目，我们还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还有没有问题吗？你好，我这里有问题啊，就是说你抽 filter 的时候，但有些时候不一定是用距离最好，就是因为你知道，就多个特征嘛，可能我在一两个特征内特别近，其他特征放很远。在这种时候，它分数应该要高。你有没有想过这样的问题？其实那个特征其实它在算的时候，它会用 cosine distance、cosine similarity 是有它的一个，因为 cosine 它比较像是可以做比较，不会有一些就是其他的东西被凸显出来啦，可以这样说。像你刚刚讲的东西，可能是说一个 vector 很长嘛，然后可能有一两维，它可能数值很大，有一些极端值，是吗？应该说，假设你有10个特征嘛，当然我知道你讲的，可能你已经做过一些简单的东西。那但是，例如说，因为你现在是等于在空间上投影一个位置，两篇的文章算它的相似度的时候，它有可能今天它在这个整个 space 当中，它距离看起来很远，但它在一两个特征里面是特别特别近的。那这种某种这种情况之下，它其实应该是某种关联特别近，对，像这样子，所所以以要出现这样的问题。你的意思是说，不一定要用 cosine 这个 metric，Yeah，可能可以用什么 Pearson 或对，是要什考么？虑过这件事。我们那时候在直接拿去做测试的方法，就是我们把它丢到线上去做测试，可能有用，就是刚提到什么 Pearson 或是那个 cosine 或是一般的 OGE 的这种方式去做一些 distance 的处理的时候，效果比较好的可能还是 cosine，然后加正规化的结果，这样子。对，那至于它的一些理论，我觉得可能要回去翻一下一些课本的东西，因为现在其实有点不是记得那么清楚了。那我没对有，没办法，对没管事。对对，对。好，那我想，你好，用吗？我问题有点问多一点，就是我有两个问题想要问一下。第一个就是在匹克邦的这个论，应该叫
部落格里面有一个特性，就是它其实比较偏向是旅游跟美食的。在它的推荐系统的部分的话，会比较，比如说我看了一个像是冲绳的地方，那光是冲绳的文章、日本的文章就会变得很广泛。那你们有没有考虑到说，为了多样性，然后就是，假如推荐10篇文章里面，然后可能留2篇文章是给不一样类型的，可能是说汽车或者是像，摄影的部分。这是第一个问题，我先回答，然后再解，不然我怕我忘记。OK， 好。第一个问题，其实多样性这个东西其实是有处理到的，就是，在这个阶段，其实最后有一个 ranking layer， 其实它中间还要再加一个 layer， 它可能做的是去重复，或是你看过的东西，或是你已经订阅的东西，这些东西我们就不要再推。那另外呢，你说多样性的部分，其实是透过不同的 retrieving 的方式来做处理的。比方说我们刚刚有提到4-5种有热门的方式，或是有看过这篇文章也看了哪些，或是有最新的这类的东西。所以其实这个东西要做多样性，要透过不同的 retrieving 的机制，尽量让你这个人的pool丰富一点。那如果你发现最后排出来的结果其实还是不够好，他最后还有一个 business 的 logic 可以在那边插进去。比方说站方最近想要强推什么东西，就会在那个地方写进去，所以你的墙上就还是会有其他新的东西。第一个问题是这样子。第二个问题的话是属于歧视性的问题，就是，有些文章的话可能会带有一些歧视偏见的话，那这样子的话，你们在 filter 也就是资料的 ETL 的部分，会把它去做去处理掉吗？好，第二个问题，其实一般的文章它的内容其实蛮丰富的，不光你说的歧视偏见的、色情的、广告的、商品的各种形式都有。所以其实我们那时候有针对一些广告内容以及色情内容去做了一个 spam detection 的 model， 所以在我们一开始的 feature， 就是我刚刚有提到一个 item information 的那个地方呢，就有那个 model predict 出来关于这篇文章的 spam 分数在里面。但是我们还没有办法做到，就是说像是歧视或是侮辱这类的东西，每一个都有它自己的分数，所以有做一部分，但是没有全做。对，它都会是最后 model 的 input 的其中一个 feature。好，因为时间的关系，那我们现在大家休息一下。如果有问题意犹未尽的，我们欢迎来前面跟那个我们讲者继续交流。然后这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 talk， 我们现在再一次谢谢我们讲者，今天说。